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We love you, ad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也做平安，即时咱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主，做伙来吟会情诗，圣诗363首。耶和华早起时，你会听我的声。Holy
我的心静静，全有听候上帝。我的拯救是对伊来，独独伊是我的石盘，拯救我的伊是我的关带，我袂大摇动。上帝啊，伫你的殿内，阮少念你的慈爱。咱来吟圣诗第58首，天下万国见人着惊，请起立吟全首。咱游玩遐咧，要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帝，创造天地自在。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拉多面内受苦，定是第4埋葬落骨，第3日对城中国外就地打坐在上帝旁边，伊要对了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圣神，圣与公道的教会，圣与道上方，罪赦免，肉体的我，永远的活命。阿门。三个来启应，启应文第21篇，伫圣诗后面，我来启，请回应来应。全地中摇花出欢喜的声，唱歌来到伊的面前。咱是伊创造的，咱是伊的百姓，着感谢入伊的门。着感谢伊，学了伊的名。
伊的主爱到永远。同心仔头来祈祷，上主啊，愿感谢你，至悬的啊，愿要唱歌学乐你，你的名实在真好。阮早起时要报扬你的慈爱，下昏时要报扬你的信实。上主啊，你的作为哪会遐尼伟大？你的意念哪会遐尼深？阮学得了解。你用奇妙创造，想事美妙稳定伫正人类。阮学乐你，总是阮常常顾用遮个温事，去做你无欢喜的代志。求你赦免阮，也求你重新洗清阮心里误会、拉残、恶毒的心思意念。求你用你的保护，将阮对罪的深渊中来游起。愿大山带来和平，伫阮即块美丽的都市。当阮伫少年78年前所发生的代志的时阵，愿你的慈爱、你的公义施行伫即地的土地上面。大山带来和平，互伊的百姓；小山带来繁荣，互阮来享受。困苦的人，你要为因伸冤；散车的人得到透放。受压制的要得到拯救，痛苦病痛的人要得到医治，心灵孤单的你要论得伊，亲像你常常用雨水、日头来论得阮所徛起的美丽都市一般。愿阮世间众人得到福音，来得到透放。同时也伫妇女纪念主日的时，阮也要学习玛利亚讲：我的心尊主最大，我的神因为我的上帝。我的救主来欢喜，因为主有看顾伊卑微女卑。对当以后，万世的人拢要讲，我有福气，因为全能上帝为着我做伟大的代志。伊的名是圣，伊的怜悯到世世代代，阮安尼恳求祈祷，拢是靠主耶稣的名求。阿免。献诗妇女团契，因今仔日要献的诗是主，你是何等奇妙。
咱来恭守上帝的话。圣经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第10章第38节到42节。台语现代台语译本汉罗本第159页。路加福音第10章38节到42节。耶稣甲门徒继续行，耶稣入去一个庄头，有一个妇人人叫做马大，甲伊接待。马大有一个小妹叫做玛利亚，坐伫主的骹前，听伊的教示。马大为着接待代志做心压杂，就来甲耶稣讲：主啊，我的小妹放我家己一个地方，伊若无要无紧，叫伊来甲我斗骹手。主应伊讲：马大，马大，你为着代志多，我如操烦，所需要的只有一项。玛利亚已经拣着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林牧师正道的题目，对马大甲玛利亚看服侍的精神。礼宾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感谢上帝的恩典，当咱每一个人会当脚行来到伫教会遮，咱就爱真感谢上帝。上帝互咱生命一口气，为着是甚物？互咱会当来做伊的工，互咱会当来敬拜，来学乐伊，来感谢伊。对一开始咱所念的圣诗，就甲咱讲，全地就爱来服侍耶和华，咱就爱尽心来敬奉伊。这是咱诚做上帝的子民，咱就应该有的心志。一场的礼拜，当咱来到伫主的面前。咱就是伫咧敬奉咱即位创造咱的神，咱就是伫咧服侍伊。真侪教会会用3月第1主日来诚做妇女的主日，礼拜中间由妇女来服侍，特别献诗，特别咱今仔日当听到纯粹女声安尼一个献诗真水的声音，咱感谢上帝创造美妙的音乐。互上帝的名来得到荣耀，特别伫圣乐的内面，咱所咧听的，毋若是美好、好听的旋律，更较重要的是内面的歌词。遐多妇女诗班、妇女团体所念的诗，咱敢有对歌词来得到你所感动的话语呢？还是感觉讲啊，这旋律真感动人？遐多。因所咧吟的一首诗歌，真重点，伫咧讲着什么？伫一开始伫咧歌颂，伫咧称颂上主奇妙，对每一个人奇妙的作为，伊是咱的帮赞，是咱的拯救，是咱的安慰，是咱的陪伴。然后，一个足客的人。伫歌颂上帝了后，用伊的心志讲：我要诚做你的器具，
一生来跟对你。所以咱当下咧吟一首圣诗，或者是欣赏、咧听、咧吟也好，咱拢对这个歌词来得到信仰的激励。伫遮也要鼓励搁较侪姊妹会当来参与伫咱的妇女团契，伫主的内面彼此结连，互相关心、相听，互相扶持，也做伙分享学习，来起造一个信仰水的一个团体，咱同心来祈祷。主爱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的神引带阮众人来到伫你的面前，伫遮唱歌来到伫你的面前，伫遮来敬拜服侍。主啊，你是阮唯一的救主，互阮常常伫阮的内心来主你来讲话，也常常伫阮的行大言语、句子的中间来活出基督的香味。求主你教导阮，要怎样成做一位你所合用的一个器具，互阮学习马代热情服侍主的心。阮也学习玛利亚会晓得真正来领受上帝你真理话语安尼的心。阮献上阮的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仔日是妇女事工的纪念主日，借着这个主日，也搁一摆来提醒，成做一位女性的一个价值甲意义。上帝有造男造女，为着是要伫中间互相来扶持，互相来帮助，会当互家庭、社会、社区、教会来得到利益，也得到圆满甲完整。有一句话安尼讲，有一段诗人所写咧描写即个女人吼，伊讲世界上如果没有女人，这世界至少要失去5%的什么的真，6%的善，7%的美。好，用安尼来描写女人伫这个世界，伫这个社会中间扮演真重要一个角色。伫教会中间，男女的比率通常安那？查甫较侪啊，女性较侪。通常是女性较侪吼。咱独行教会嘛是安尼哦。咱知咱的比率偌济无？伫咱的会员中间，差不多有101名是女性，男性是70几名。吼，所以比率顶面来讲，女性也较侪。伫教会中间有妇女团契啊。咱教会也真好，嘛有足平等的吼，咱有一个兄弟团契，吼，所以伫遮嘛会呼吁啊，遮的兄弟来当多多加入咱的兄弟团契。然后伫咱的中会，伫咱的总会嘛有妇女事工部，甚至伫亚洲嘛有一个亚洲教会妇女协会 ACWC， 透过遮的组织，遮的团契。互女性的温素来得到发挥，也会当突破过去传统社会男尊女卑的一个观念，也对着社会进步、教育的普及，众人已经会当用平等的思维甲眼光来看待男甲女，咱嘛会当看到伫社会顶面的工作，或者是教会的事工。已经安那无受到性别的限制，咱会当看到过去咱的想法，可能开公车拢是查甫的，即摆嘛有女性会当开公车，嘛会当开堆高机。吼，一天我伫咧五泉路上看到一间店，有一个女孩子咧开迄个堆高机，然后过去咱感觉护士就是查某的女性，即摆嘛有男性的护理师，然后伫教会中间，通常会感觉讲女性就是担任主爱餐，甚至插花，遮的服侍，总是
伫咧教会嘛会当看到真侪男性真够主爱餐，然后女性嘛会当开福音车，遮个现象拢伫咧显出生命能力的发挥，已经毋是受到性别的限制，已经不受性别的限制。上帝创造无论是女的男的，拢有一个真荣美的生命，是应该爱受到尊重的。今仔日的经文第39节讲到玛利亚坐伫主的脚前，听伊的教示。伫希伯来文、伫希腊文的原文，坐伫某一个人的脚的意思是做某人的学生，他成为他的学生。所以伫遮即句话有指出，耶稣收玛利亚来做学生。这对犹太律比来讲，因是袂收女性来做学生。所以伫当时，亲像玛利亚会当坐伫主的面前来听伊教导，来成做伊的学生，伊有受教的心，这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对遮咱通看见，伫耶稣的眼光，甲伊的思维内面，男女是平等。耶稣听男的，嘛听女的。耶稣伊用听来对待每一个人，无分性别。对于基督徒来而言，通过今仔日经文，马大玛利亚，若咱有过去安尼读即段经文，检查拢会感觉讲，马大就是无用伫咧服侍吼，玛利亚就是较恬静，安尼静静咧听道理。请问咱大家，今仔日咱要来到伫教会准备礼拜的时阵，咱对咱的厝面开始准备，要来伫教会，你的心是安尼种忙碌的吼，看入真侪代志，烦恼做侪代志，超烦，无用气气，还是你有一个真安静的心来到伫教会，或者是你两项拢有。对遮咱嘛来思考。对伫咱一个基督徒来讲，咱要怎样会当生活伫世间，伫即个世界上，然后咱阁会当甲即个世界有所分别。咱要怎样会当生活？那亲像马大遮尔无用，伫遐咧服侍服务，总是咱阁同时，咱嘛有玛利亚迄种愿意亲近上帝的心，特别伫教会，当咱被赋予要来服侍遮个任务的时阵，咱要怎样伫东甲伫活动甲安静的中间，伫行动甲听谈的中间，咱有一个平衡。咱要怎样伫遮中间来学习甲调整？今仔日即段的故事，是伫耶稣提到好的撒玛利亚人的故事了后所发生的。咱知好的撒玛利亚人这个事件，咧讲出用一个实际行动表现听厝边的一个精神。其实马大伊嘛是用伊实际听的行动，伫咧服侍主耶稣。虽然耶稣伊对马大讲，你为着代志做，咧看路超烦，好亲像是有一个较负面的一个评论，总是耶稣伫遮，毋是伫咧指责，毋是伫咧指责伊的错误，只是伫咧提醒马大，你有欠缺一项，你所需要的只有一项。到底马大伊所需要的是倒一项？咱来回想这个经文的脉络。第38节讲，耶稣入去一个庄头，有一个妇人叫做马大，来甲耶稣接待。然后马大有一个小妹叫做玛利亚，伊却坐伫主的脚前，伫遐听主的教示。伫迄个时阵，马大为着要接待耶稣，因为要接待是工作真多，代志多。经文描写讲，伊心就安那压杂
吼，那伫现代日本是讲心恶杂。然后伊就来甲耶稣讲：主啊，我会小妹放我家己一个网地，你若无要无紧，叫伊来甲我斗骹手啊！吼，即个台语的描写真写实，真互咱有一个画面。然后伫41节，主就应伊讲：马大，你为着代志做，咧跨路操烦，你所需要的只有一项。玛利亚已经拣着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哇，咱有一个画面啊！吼，我想这是真侪人，无论伫家庭，无论伫工作、职场，特别伫教会服侍，拢有拄着、捌拄过的一种的心境。有时咱会感觉咱代志真多。真复杂，太有人轻轻松松，袂晓来甲我斗骹手，不懂我的心，迄种的感觉。咱看到即个事件中间有两位女主角，一个是啥物人？马大，一个是玛利亚。一般人拢较爱称赞，较爱学乐讲玛利亚，伊若像较得到较属灵，吼。会当坐伫主的面前，伫遐来听道理。通常对即段经文来看，对马大就是较负面的一个影像的评论，感觉伊就是安尼撞来撞去，足无用的。搁安那？重点伫后面，伊搁埋怨吼，伊搁埋怨讲伊的小妹安那放伊一个人伫遐咧无用，无来甲伊斗骹手，所以好亲像有嫉妒，搁有不满，搁有计较。那亲像有即种人，那像较不属灵的。我说一般看这段经文，容易将马大甲玛利亚的个性、甲服侍的态度来甲伊二分法，认为马大外面真无用咧服侍，玛利亚内在较恬静、较属灵。所以检查咱嘛会问：若是我是亲像马大的服侍，上帝敢会欢喜？还是伊较爱，我就是真正坐伫遐咧领受道理。事实上，一遮所要讲的，并毋是马大玛利亚因两个人的比较好甲毋好，还是谁是对的，谁是毋对的。伫遮咧讲出的是一种优先的次序。伫遮毋是讲马大就毋对，玛利亚就较对。伫遮咧讲到一个优先次序，咱做伙来看。马大伊为着代志做，咧跨路操烦，伊所需要的只有一个。伫遮玛利亚，伊已经拣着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主先甲马大讲：你为着代志做，咧跨路操烦咯。总是玛利亚已经拣着迄份，到底是啥物物件？原来伫服侍、伫侍奉即个词，伊的原文有一种敬拜的含义，有敬拜。什么是敬拜？敬拜毋是干那伫遐唱歌，唱一首歌就叫做敬拜而乐。敬拜有时咱静静坐伫遮，总是当咱将咱家己本身完全奉献予上帝的时阵，将咱的心灵、将咱的诚实，甚至将咱的忧伤、将咱的软弱、将咱的欠缺，咱拢伫主的面前排列一项一项，诚心实意来予伊表达。咱就是伫咧敬拜，敬拜必须是人将自己完全的奉献。亲像保罗所讲，咱做伙来读保罗所讲：我肯定要将家己的身躯互主做活活者，是圣的，伊所欢喜的，这是恁合宜的敬拜。
所以一个合宜的敬拜，不在于外在仪式、甲成就、甲结果。合宜的敬拜是在于人的心灵，甲咱的诚实，咱的心思意念会当定心来对准聚焦伫即个创造咱生命即位伟大救主上帝的面前。当人愿意安静咱的心落来敬拜时阵，咱就找到内心真正宁静的快乐。礼拜英文 liturgy， 即个有礼仪，礼拜有一个仪式，有一个礼仪。即个礼仪的意思就是共同参与侍奉，所以真强调即个共同，大家做伙。所以咱看一场的礼拜，毋是一个人咧唱独角戏吼，有真侪人伫遐做伙分担即个礼仪。所以既然是共同的参与，就无有一个人是旁观者。虽讲咱咧做礼拜，吼，咱遮的一寡礼仪是由一寡人伫遐担任，咱是会众，总是咱有参与着啥物？咱有参与着吟诗。会众吟诗，咱有做伙启应，这就是咱一个礼仪的参与。所以礼拜是一个会众共同参与的一个信仰的表达。所以伫教会服侍嘛是共同参与的一个过程。当咱咧服侍的时阵，咱前导的力量是什么？就是圣神的开咱。咱看到玛利亚。伊大声伫主的面前来领受上帝的话语，来成做伊，佮来要服侍的一个困难。所以玛利亚的心是美好的一个信仰，咱的一个模范。伫遮咧甲咱讲，听主的话，应该大声伫任何服侍的行动。所以玛利亚会当伫主的面前伫遐听话，大声领受即个快乐，就咧甲咱提起听主的话。当咱听主的话，将家己完全的奉献伫主的面前，咱就是伫咧敬拜上帝。即个敬拜的心，爱伫咱开始服侍的行动进前。所以兄弟姊妹，无论咱伫教会担任什么种的服侍，无论咱有偌无用，咱有偌济一个人担任偌济的事务，咱若有大心敬拜上帝的心，咱若伫主的面前先来领受伊的快乐的时阵，上帝会互咱有一个幽深的处事，伊会赞咱快乐，互咱伫面前会当欢喜来服侍。所以，如果伫咱的服侍欠缺敬拜的心，无先将敬拜喺伫头前，咱真容易来失去服侍的焦点。总是如果咱只有追求上帝的话语，只有伫即个属灵的赞处，咱却无愿意伫实际服侍的工来付出、来实践，咱嘛会失去信仰的快乐。所以伫遮要甲咱讲的是，不要将自己限制在马大式的服事形态，而要借着听主的话来提升服事的精神内涵。所以，当一个人要伫教会来服侍上帝，有一句话安尼讲：教会爱有服务，才有福音。福音袂自然就讲。哇！敢若伫遮一直咧讲圣经的话，人就会去感受福音。无福音是人真侪人对伫受到招待、受到接待、受到疼的款待、受到疼的服务的行动中间，伊来经验着福音。所以服务这两个字，毋是伫社会上服务这两个字，是伫教会里内面，更较是出伫疼的服务来成做咱的服侍。所以这个服侍的意义、的精神，大声对咱有敬拜上帝的心志甲行动来产生
人若无敬拜上帝的心，伊是无愿意有信仰、服侍迄种的热情的，伊是干那顾家己尔。所以要有热情的服务的精神，是出自伊有敬拜上帝的心。所以教会要有服务，是因为有敬拜上帝、疼上帝，所以伊伫疼上帝，伊用疼人来表现出伊疼上帝的心，对伫即个中间来显出福音的开来。咱看到教会真侪人，一场的礼拜，真侪人是来就是坐享其成吼，就享受。都是咱知无？伫即个享受的过程，偌侪人已经为咱备办好势，才会过程的中间。一场的主日礼拜一开始，有人就来拍开大家门。礼拜堂就有灯，伫热天就有冷气。然后有人甲咱指挥交通、发周报、招待、音控直播。圣歌队伫拜六就练习。主日学的老师啊呐，即个时阵，因着咧教导遮个囡仔。事前真侪遮个准备，咱的周报 PPT。清洁，咱有水的花园，有插花的人员。特别如果咱有爱餐，真侪人伫事前做遮个协助，遮个备办。伫一场的爱餐了后，偌侪人爱伫遐来收拾，等等。所以咱看到，伫教会其实事工毋是个人的，事工是群体。是大家爱做伙伫遮来负责、分担、参与、分享，所以伫教会服侍的人永远怎么样？不嫌多。常常会听到有人讲，遐个人真侪咧做，无减我一个人。咱即摆看，坐伫即个所在，咱的妇女团体，阁有芳阁需要真侪咱的姊妹踊跃参与伫咱的中间。所以愿主帮助咱，互咱伫教会咧做事工的时阵，咱有骹有手，也毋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用一个疼主的心，愿意做伙来分担遮个事工。马大为着接待耶稣代志多，为什么代志会较多？因为伊要当伊要接待一个人，人客一来。要靠一个服侍，当然安那，伊真无用。一下仔爱准备茶水，一边仔准备点心，爱甲伊讲话，真侪服务伫伊的心上，所以伊就安那真混杂。然后看到一个人坐伫遐点点，拢无动，难免伊的心境就产生一个负面的情绪的感受。所以这详细嘛咧提醒咱伫教会服侍，咱爱避免造成这些的状况。事工是安那，是咱大家做伙伫遮来分担产物，所以服侍的人永远怎么样？永远不嫌多。你有看到咱的交通指挥有遮个兄弟真辛苦，你想讲都有人做就好啊，其实嘛是搁欠人。如果有人会当加入，就会当替伊分担一礼拜，互伊有好的一个休息。咱看到爱餐，反正就拢有人咧煮啊。其实拢遐个人伫咧分担。如果你若身体状况会使，能力阁会使，咱嘛来斗分担。一礼拜就互常常咧煮爱餐的人，伊有一个休息。所以服侍上重要到底是什么？毋是方法，毋是策略，嘛毋是结果。服侍上重要是咱人的心。咱会当大心准备好咱的心来敬拜上帝，听从上帝的话，大心诚做主的学生。当咱大心敬拜，大心听主的话，大心诚做主的学生的时阵，我想咱会伫服侍中间找到喜乐甲满足。咱搁做伙读主对主所讲的一段话，请来
玛利亚已经拣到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玛利亚已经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是不能夺去的。这伫福赛中间，咱所得到的欢喜，一个满足感，以及伫福赛中间，咱所得到生命的成长，甲即种价值意义，甲遮的丰盛，是无人会当甲咱夺去。就算咱有真侪福赛，就是咱有真侪的遮的代志爱做，总是当咱会晓将主放伫咱的面前，大心来追求伊的快乐的时阵，咱所得到遮的欢喜、满足感，是无人会当甲咱抢去。咱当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透过马大玛利亚福赛，因对主听主用无共款的方式伫咧听主，伫咧服侍主，也互阮学习着。当阮要来服侍主你的进前，阮着爱先来听主你的话，来先敬拜你，诚做你的学生，也互阮会当伫实际服侍中间来欢喜、来满足、来得到侍奉中间所得到人所袂当来抢去的迄种的平安甲喜乐。阮感谢主，使用阮。献上阮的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来吟回应的诗，圣诗480首。我心大欢喜，主点心边，请起立吟全首。奉献由陈宝莲、桂春、蔡庆礼、赖秀贤姊妹来施献。
请咱掀开周报第3页，咱来读今仔日的经句。我先读一遍，咱才兄弟请读2遍。所需要的只有一项，玛利亚已经经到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路加福音10章42节，请。所需要的只有一项，玛利亚已经经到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路加福音10章42节。所需要的只有一项，玛利亚已经经到上好迄份，无人会当甲伊抢去。路加福音10章42节。了礼拜的事奉表，请有担的人才注意一下。咱来看第4面小会公告。经检2025年的定期学会手册内底第18页的财务部的报告，咱才家己看。本会消息，今仔主日是妇女事工纪念主日，礼拜有妇女团契单位事奉甲献诗。今仔日上时嘛是中会社教部举办活动，咱的陈牧师代表社教部去参加。礼拜3基督会是5万小组代表，欢迎参加。第4下主日3月初9是台南新学院奉献主日，请兄弟为着新学院的事工关心代表甲奉献。第5后礼拜上时12点半。12点30伫3楼会议室召开3月份的定期中集会甲另集会，请中职团契会长、队长、校长、辅导出席。你若需要请假，则请甲书记洪明典执事请假。第6 3月3日礼拜中会举行青年竞走队史，请兄弟提供个人的相片，若有需要合作的，则甲安琪干事。第7本总退休牧师赖宏毅牧师有赠送咱一首的诗歌 CD， 放伫1楼的公布拿桌仔顶，家己摕。第8，你若要增加订迄落新眼光读经本甲教会公布的兄弟，请到办公室登记。第9，请各行政单位甲团契伫3月16进前。将后一季4月到6月的服侍人员轮值表、甲团契聚会表交行政干事。第10，咱全教会4年读经的计划进度，预定到2027年用读一遍新旧约的圣经。后主日要举行3月份的受洗庆生，名单如下敬请省略。珍妮、赖林秋桂、吴宪雄、刘淑安、刘黄韵昭、李玉兰、魏慈慧、高文祥、赵黄云妹、吕云珍、赖启安、洪允云、陈世航、李佩昭、吴秀霞、黄江马、洪和烈、陈春霞、周淑珍、刘明坤、涂秀春、郭聪明、李玉敏、吴清树。若名单有老高的，请甲迄落词汇执事来迎接。团契消息，今仔日礼拜后社青甲妇女团契拢有聚会。数学读经伫拜4 3月初6开始上课，兄弟团契逐礼拜6 8点拢伫1楼交易厅有聚会读经。后礼拜青少年团契甲少年团契有聚会。主日伫4楼会举办迄落亲子敲敲乐的音乐体验课程，欢迎迄落亲子做伙来体验打击乐的乐趣是咱的林牧师来教。课程是全部免费，嘛阁有午餐。上课的日子是4月初6到5月初4。但是有成果发表会，伫母亲节礼拜中有成果发表会。特别献歌队个人的奉献名册有更正则咱家己看一下。过来是关怀协会的消息，协会伫3月初8拜6下晡2点半到4点半伫1楼妇堂举办
英语体验营12周哈，欢迎亲子嘛是亲子欢迎，或者是小孩子、大人都可以参加哈。若有兴趣的，请向我报名交费。咱继续为着袁美良的遗作、胡觉生遗作代祷，愿主安慰扶持。也继续为着身体欠安的、病痛的兄弟来代祷，有赵黄云妹、魏东龙的全家、赖纯爱、郭聪明、胡金明，来为着二二八事件，继续咱来推动转型的正义吼，共同为守护自由民主的台湾。咱来看教界消息，咱才家己详细看。咱来看第11页，顶礼拜奉献的报告，若有错误还是漏点的，咱才甲财务部来反映以上。代祷甲请安，咱交互林牧师。今仔日伫咱中间有一对信义会退休的牧师夫妇伫咱中间，咱欢迎简俊泽牧师甲邱素欣牧师在我们当中跟我们一起敬拜好，请坐，欢迎你们。那个3月8号要开始开课英文体验班对吧？那一位讲师英国人就是因的竞赛好，伫遮嘛有胡觉生的遗嘱来迄个孝文节甲淑民节伫遮要甲咱教会来甲咱多谢对伫学生兄的即个个别性的即个规定，咱教会的一个协助愿主安慰恁。好，伫即个时阵，咱要做伙来代祷圣经有甲咱讲，在这个世界上你们有苦难，但是你们可以放心，因为我已经胜了世界。这是耶稣甲咱讲的话。主伊无应许天色常蓝，但是他应许我们，咱的生活生命会当得到快乐。咱这个时阵当心来祈祷。这个时阵，咱要为着咱教会集体有赵黄云妹姐、陈锦姐、纯爱姐、聪明牧师、胡金明兄，咱嘛为着纯英姐来祈祷，嘛为着日新特别咱为着这个时阵伫病院的魏东龙兄，伊的全家关于姐个慈爱姐，为着因来祈祷。东龙兄的肺炎这个时阵伫病院咧治疗，咱做伙同心来为着咱的肢体，遮个病痛的心灵有问的，咱所知的，咱为着因来祈祷。主爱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是阮生命的主宰。当阮伫阮的人生的道路遇到遮的艰难，无论是伫病痛、肉体顶面，有时是心灵顶面的郁闷，有时是伫阮人生的道路来拄到遮的死实失落。主，我们恳求你伫这个时阵来扶持帮赞，我们为着严美良甲胡觉生因的遗嘱来祈祷。主啊，这家庭所遇到的失落、失去，安尼的悲伤痛痛，需要有助力信心的扶持帮赞，互因来得到快乐。特别伫孝文节、琼花节、淑民节、国瑞兄因的心中，互因来经验着主，你是阮的安慰者，你是阮的避难所，你是阮的关台，你是阮的时光，你是阮患难中及时的帮助。主，伫遮我们为着遮个身体艰难遮个兄弟，伫医院中间，伫住院的金明兄、东龙兄、全家，阁有纯英姐、日新兄、云妹姐、郭牧师、纯爱姐、陈锦姐，阁有侪侪无摕到名，遮长辈因的艰难病痛，阮提出来摆咧伫主你的面前，恳求上帝你真做因的保护者，互因伫病痛的中间无失去对主你的信靠，特别因厝里的人，真做辛苦的照顾的人。主啊，你也赞因快乐，
互因看见生命的盼望。主啊，阮知生命的掌权在伫你，生命的长底嘛拢在伫你。总是互阮，当阮还阁一口气活伫世间的时阵，阮就真心来敬奉你，真心来听你。主啊，阮恳求你，互阮独行教会，会当成做一个有听的教会，甲哀伤的人相甲哀伤，也甲欢喜的人相甲欢喜。主啊，互阮伫即个信仰的团体内面，无分彼此，阮拢会当用主你的眼光来看每一个人，会当用听来款待每一个人。主求你帮助阮，互阮阁一摆来到伫你的面前，来求讨，求主你加持阮，要怎样伫你的面前透过祈祷来得到平安，来得到欢喜，来得到自由。主，愿献上我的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安，咱做伙起立，做伙来用主的听，诚心听你在这个时刻的中间，咱做伙来互相请安。510首，阿乐天顶主宰，吟诗我，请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